所看到的就是我们君爵152的电视，我们重新给它改的。它以前呢是这块板这样子的啊，其实在之前呢，我们都没有想过，我们可以给它手工做一块板，替换掉它这块板，然后给它改我们的电动款的电视啊。我们这一款呢是可以遥控的，去电动的，去升和降去控制这个功能的。好了，我们现在看看前面投屏功能哈。我们这个电视呢是带了海外系统一样，有谷歌啦、YouTube 啦、Netflix 啦，我们可以独立的跟前面可以同步，也可以分开独立运行，而且呢，你可以给后排配上一个蓝牙耳机，你前面听歌看电影。后面呢，它可以独立的去听歌看电影。好了，不管你是任何车型，如果你也想改中排电视的话，都可以在下方留言，我们呢都会出相应的方案给你。有时候明明很累，却不知道为什么要坚持。